哎，又有货了！这车是什么货呀？我靠，刚出门又刷了呀！哦，是废料。哇，4个绿箱子。能不能挑战一滴血不掉 ？Nice。兄弟们，失控计划从4月的手游内测到7月的上海 BW 展，几乎每个月都有新的消息。那在7月11号，DL 就算去上海的 BW 展，也依旧会关注失控计划的一举一动。在7月11号就会开启 PC 端的测试招募了，在8月份开启手游的招募测试。那大规模的测试呢，会定在9月份开启。如果有端游，你会不会和我一起来战斗呢？这次还有新增的道具和新模式原始领地攻防，画质呢也得到了提升，并且适配于更多的机型。为什么会选择在失控计划参加 BW 展这几天开始招募测试呢？我想是因为要结合 BW 展的热度一起冲。如果今年失控计划端游会公测，那 Rust 玩家你们会不会玩呢？难道说它是下一个爆火的现象级游戏吗？在市面上这么多的生存游戏里，我想失控进化端游一定是 T0 级别的存在。兄弟们别等了，现在就已经可以预约了。没毛病啊，兄弟们没毛病，这家必赞。因为DL昨天下了之后呢，做了好多卷帘门。这天好像要亮了。奶那个凶！死！奶那个凶！奶那个凶！哎，你以为一把榔头闯天下，所向披靡，有点小无敌。我扭头。哎，我又回头了。我操了！兄弟们，这下他不管我了呀！啊，跟他对视，你别跑，一跑就追你。神之回头。我回家了啊！有本事过来嘛！啊，有本事过来嘛！假装没看到。嘿，他不上来咬我啊！我操，他咬我，我就上来给他关家里了。现在咱们开局没有矿，出来3点矿。是怎么回事？怎么骑回来了还给？我操！正好咱们在安全区旁边没有家，咱们直接呢利用小老爷这些材料啊，直接先盖个临时房，方便我们后期来采矿。我去！
起家的居然是。这咱们安全区这儿也有家了呀，爽的呀！这边肯定有很多睡袋的，这边缘。把这些石头都给它换成木头。OK 了，行了 ，OK 了。死！我猜你就很多东西。果然啊，兄弟。去安全区换完木头，咱们直接带着东西回主家，回列车站。哟，这啥意思呢？这边给我怎么整这么大的窟窿呀？OK， 兄弟们，安全到家。下一步咱们就是看看怎么能整把枪。哇哦，这波木头太关键了。什么列车站太危险了吧？哦，有怪了。来头猪，我操！还有一个，那枪不能捡，还有个人，我有蓝卡了，我这波千万不能浪啊，兄弟们，走了 ，MP 不到手。姜太公钓鱼，兄弟们，给他丢点肥料，让他捡，他只要听到他捡肥料的声音，我就确定他的位置，因为天黑了，这个时候我就能下去打他了，明白了吧？刚才我操，我那一梭子都没打死他，你敢信？姜太公钓鱼。愿者上钩啊！193肥料，想捡吗？香不香？对不对？心里有数啊，兄弟。Nice， 把刚才的东西放了，咱们折返回去看看第二个人的包，应该在这儿死的这个人。
我靠，兄弟们，又是2把枪，这么多子弹，这是要刷地铁了呀！哇，咱们真是鸟枪换炮，直接也是当上霸道总裁了。MP5加2把半手，这不无敌了啊！我靠，这个是满包！我去，我发了，兄弟们，这一波是不是啊？搜一座城不如等2个人，可以学了是吧？兄弟们学不学？学的话，咱们赶紧弄点废料，学一下。我现在能学一个这个枪，我废料刚够。MP5学不了，那要500。我操，太爽了这波！MP5咱们先用这家里先用这打，而且它还可以造这个枪。我靠，这不牛逼 class 了！我去！从现在起，咱们出门呢就可以带着小手枪出去游游街了。哦，前面有人，废墟里面有喷子。左面好像还有一个。哦，上面有影子。不对劲，小黄衣的包呢？好，兄弟们，咱们现在有蓝卡，可以去刷一下红卡，看看列车站的物资肥不肥。现在就可以拿着蓝卡直接上了。这边还有一个绿卡房，绿卡房里面没什么东西，一般人是不刷的，所以我们来这里只需要带一张蓝卡。这就进来了，对吧？这箱子啊都要摸走，一个、2个、3个，看着没？这绿箱子够不够多啊，兄弟们？比机场肥，好吧？我靠，这看多少绿箱子，看到没有？爽不爽？卷帘门，这就是列车站，懂了吧？这就是列车站，巨肥的一个点。又搞一个卷帘门。Okay, I'm sorry, I won't take yours. I'm sorry, I won't fucking have yours. Please, fuck, I won't you. I've got a fucking phone. 这老魏一直道歉啊，兄弟们。李胜，果然有东西，果然不少啊，这货。他居然敢在我的面前敲桶，居然敢勾引我！
真有货，兄弟们，真有货，这逼。是的，游戏迷关注主播后，看一下主播给发的私信。关键我这两波打架一直在赢，他就很厉害啊，是吧，兄弟们？打架一直在输，那就完犊子了。哎呦，你还真别说，真有个人啊，底下。我操，是他吗？这个好像不是。列车站是有地铁的，兄弟们，咱们现在拿着汤姆逊啊，去刷一波地铁。哟，这还有怪在里面。这看来是地铁很久没人刷了吧？好，就一只怪。3枪，2枪头1枪身。蜂巢没啥用，丢下。往前一点。把这两站，我操，不对，有人，准备打架。3个人啊，3个人。能不能挑战一滴血不掉 ？Nice。哦。哇！可以可以，兄弟们，肥肥撤离，肥肥撤离，直接回家。好，兄弟们，关注走起来，好吧？没有关注的记得关注一下。哎，列车站有人响枪了啊，咱们过去抓一下。这个人这波很有可能会去分解。太惨了，没药，就是来分的。骑马回家。对，大熔炉。但是好像我们用不到大熔炉。
给你们玩一下回旋镖啊！是，我。半自动有了，还是地铁那波人吗？哦，我靠，找到我了呀！这是，哦，这是这衣服吗？我操，这把我家找到了呀！兄弟。看到没有？我说啥了，兄弟们？就很危险，知道吧？这还是个毒弹头。有人。看到没有？就很危险啊，兄弟们，就很危险。可能还有人。真是吓人！刚才这个人好像在这边复活了，我看他跑了一下，是个蓝裤衩子的，2点血，毒弹头，打我背身没打到头。我去了，我不分了还不行啊！我不分了，兄弟们，我不敢了呀！我错了呀，我不敢分了呀！Holy shit！ 我靠，差点没了，兄弟们！哎呦，这老六啊！哎呦，带点东西来分解的，20多个东西，可以。临危不乱，好吧？对于地形的了解，我达到了满分。
我操，没死这个逼！这猪灯还要害我！这儿都能看得到我。哎，我的门居然关上了。我打了这么多枪，他还没死。我靠！把油加满。行吧，兄弟们，咱们也是抢了很多的货，然后这些东西呢，咱们就要慢慢的拿去分解就好了。那这期视频呢，也就到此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，请点赞、收藏、关注。我是 DR，我们下一期再见了，各位，拜拜。